天的穿搭，一个大学 T， 然后大包小包的。刚到邮局要去办事情。天哪，我以为我会用很久，结果用一下下就好了。好，下一站。我呢前几天整理我夏天跟冬天的衣服，然后翻了一袋，就是我以后再也穿不到，可是还很新的衣服，然后我就决定把它们捐出去。这个旧衣回收箱应该是大家附近都有，然后他就有跟你说什么是可以回收，什么是不可以回收的。好，把这个投入孔打开，衣服放进去，放好之后盖起来。好，这样就捐好了。这是妈妈从小教我们养成的习惯。现在是3:15，然后我在星巴克打我明天要交的报告。对，我就属于那种临时抱佛脚的。5:17，然后我刚到学校，我现在要去导师会谈，然后我已经迟到了，所以我必须走快一点。然后我现在走的这个坡是学校叫做仇人坡的一个坡，所有人到这边即使下雨伞都会直接收起来，因为风太大了。结束，导师会谈结束了，然后我现在去排练。现在8:00，我们解扣。我以为是动图。耶，大家来看戏哦。耶，12:20，新中堂。6:30，6:30，第二组。今天好难得那么早解扣。没大人。结局 ，Hello， 好，吃晚餐。现在9:24，然后这是我导演组呈现的同学们，我们是导演，我们现在先来讨论我们等一下排的戏。10:17，那我们导演呈现课的我的演员就是永翔，那今天是就call他来，然后对导演他们快点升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排练了，大家加油。我们拍完了，好累，辛苦了。现在是2:16，然后我到家了。这就是我没有课的一天。I know they say I'm a one too fast, but this one gon'